返到菲律宾，我们来认识一位勇敢的少年。今年七月呢，美国14岁的少年凯文·伦斯曼与家人在菲律宾度假的时候遭到了绑架。在被囚禁了5个多月后，上周末这个14岁的男孩凭借机智果敢是逃出了绑匪的控制，赤脚在丛林中狂奔了2天后，在11号获救。这就是逃出魔窟的14岁勇敢少年凯文。上周五，他告诉四名看守他的绑匪，想去溪流里洗澡，并借机逃走。在菲律宾南部巴西兰省的丛林里，凯文一路赤脚狂奔，顾不得饥饿和伤痛。第二天晚些时候，凯文沿着溪流逃至一座山脚下时，被当地村民发现。不过，受到惊吓的凯文以为是遇到了追兵，又开始拔腿狂奔。最后经村民反复解释，才打消了疑虑。儿子顺利逃出，远在美国的凯文父亲激动不已。I can tell you a lot of things that I only know he is a hero. 今年七月，凯文与母亲及表妹到菲律宾一座岛屿度假，不料却遭到当地武装人员的绑架。凯文的母亲2个月前被绑匪释放，而一同遭绑架的菲律宾及表妹则在1个月前逃脱。菲律宾警方称，绑匪很可能是当地阿布沙耶夫反政府武装组织。该组织目前仍关押着3名外国人质，并借此向对方索要赎金。